最近我们又有一个非常非常创意史的一个新闻，所以我们今天要来了解一下关于航天的小知识。你知道我小学的时候参加过那个有一个课外班是叫什么模型啊，做那种各种各种科技的那些东西，做小车、小飞机。有你在，对啊，你。快点。背一个。你好，玉兔，我好了。啊，月球，我算你。我好了耶，我开始来了。这个我知道，这个是张瑞芬老师。Thank you.
弃命运，能走多高飞多高。是一个小桃心，这个叫做简约而不精美。我帮你飞一下，你要帮我啊？我的什么杠杠飞机？好，来了，飞，是因为你有罪，他有罪啊！我，这个还蛮高的，谢谢你真捧场，真的飞其实挺高的，没有那个伴儿，没有了，我这个还是，这个还蛮高的。我的这个叫一个名字，爱的飞机，爱的飞行器，爱的飞行器。如果大家不知道的话，其实中国航天日是为了纪念中国航天事业，发扬中国航天精神而成立的，所以每年的4月24日就是中国航天日。其实今天我们在那个快问快答的环节也做了一些功课的，就是希望可以让大家可以多多关注中国航天事业，可以多多一起发扬航天精神，更多的去探索和发现新事物，一起飞吧！3、2、1。又回到最初的起点，我要用尽全力。